大家好，继续跟大家报道一则关于纽约曼哈顿的新闻。日前，在曼哈顿发生一起一名女性遭强暴的案件，犯罪男子是假扮送货员的游民，该女子就在自家中被强暴。案件引发社会关注。事实上，该名游民就住在女性受害者家附近的游民收容中心，而该收容中心目前则居住着20多名性罪犯，也为该社区造成重大社会问题。根据警方消息，这名犯罪男子是23岁的黑人凯利 Elijah Kelly。他在几天前12月31日除夕夜当晚约11时45分，敲了27岁受害者位于东30街与第3大道的家门，表示自己是送货员，借此进入受害人家中。当他进入住家后，将受害人推倒在地，掐住受害人脖子，导致他失去意识，并强暴了他。在强暴结束后，受害人恢复意识。凯利又要求受害人将信用卡、金融卡和密码等交出来。凯利在2日遭到警方逮捕，逮捕地点就在贝尔维尤 Bellevue 游民收容所，和受害人住家仅有几步之遥。根据报道，该收容中心拥有可容纳1000个床位的空间，收容了数十名性犯罪者。根据纽约州的资料，目前至少有26名在案的性犯罪者住在贝尔维尤游民收容中心。除了凯利外，目前居住在同一个收容中心的还包括47岁的特纳 Carada Turner， 曾以刀子威胁3名妇女并勒颈强暴；35岁的布莱利 David Bradley， 逼熟式的女性卖淫，以及3级性犯罪者爱丽丝 Johnny Ellis， 曾用枪口指着一名妇女，然后强暴了她。由于疫情让地铁在凌晨关门，导致许多游民必须到收容中心过夜。此前曾有媒体拍摄该收容中心中有许多人躺在收容中心的地上和楼梯间，未戴口罩。市府则承诺在去年5月清理该处，不过至今仍未处理。除了收容许多性犯罪者外，该收容中心也有暴力问题。2017年1月，一名游民持刀刺伤附近裁缝店主背部。2016年4月，也有一名游民在收容中心内死亡，尸体被发现在一张沾满血迹的床上。2015年4月，住在该收容所的尤民斯托弗 Rodney Stover 在晚上8点宵禁前10分钟，于附近的酒吧厕所内袭击一名23岁的受害女性。我截图了一张收容所的地图，大家要多注意自己的人身安全。纽约现在太糟糕了，生活在纽约的华人出门尽量不要单独一人。好了，这就是新闻的全部内容。关注美国，关注纽约，请点赞订阅这个频道，谢谢您们的观看。